听我一句劝，普通人找工作就一定要找一个闲职，只要你的工资够你的生活日常的开销，你的工作真的是越轻松越好，越闲越好。为什么我反复的跟大家讲这两句话哈？现在大半夜的12点半，我在哪儿？在医院。我一个不错的哥们儿，公司听说刚刚拿下了一个新的项目，连续加班了1周啊，全体公司的人员哈，工资到现在多拿了不到1000块钱啊。结果呢，大半夜的把自己累晕到了公司，我们几个给他抬到医院里边来的，现在还在外面检查，还没检查完就交了5000块钱的住院费了啊。趁他现在没有检查回来哈，我跟大家伙去唠一唠。眼下的这个光景哈，是活难干，钱难挣，对吧？拼死拼活去干1个月的时间，到头来刚好交你的房租，还你的花费，对吧？各行各业呢，现在又内卷到极致，打工的性价比哈，目前来说的话，只能是越来越低。如果这个时候你还是一门心思的，就是去看你的薪水多少，而不是去看你的工作的时长和工作的强度的多少，结果大概率就是你拼了命的去付出的那些努力，到最后换来一副虚弱多病的身体。大概率的结果应该就是35岁之后落下了一身的毛病，最后还被公司的结构优化调整啊，把你给优化掉了啊！你说这图个啥呢？咱说句实在的话哈，现在大多数的普通人都在忙忙碌碌的去工作，说白了不就是今天复制昨天，明天粘贴今天，重重复复，来来回回。哪怕老板给你说涨个300-500块钱的工资，你的生活质量应该也改变不了多少吧，几乎没有任何的改变，反而呢让你又更忙更累，对吧？更没有时间去想一想自己未来的出路在哪里，甚至呢把自己的身体给掏空掉啊。那我们这些普通人的出路在哪里呢？其实我感觉也很简单，我感觉所有的普通人哈，就是一定要做一个闲职啊，加一个自媒体啊，这就是大部分人的出路。闲职哈，不是为了让你躺平啊，是为了就是让你在这个机械化流程的水平工作当中，为了给你自己赎身，把你从这个机械化的工作流程当中赎身赎出来，让你有时间去真正的思考自己影响人生的重大决策你就是比方说你现在是每天都在重复上班，你扪心自问一下各位，你有时间去思考吗？你没有时间，你根本就不知道，对不对？你就是没有让你自己解放出来的时间，你学什么都学不成，根本没时间去思考，对吧？所以说怎么把自己的身体搞好，自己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事业，或者说搞什么样的行业，我感觉这个应该是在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一个决定。你看啊，大家都在说30岁和30岁之前这个人就会分为2种状态。那别说30岁了哈，我今年26岁，我就感觉和我21、20、18岁的时候，我感觉就是2个人，身体状态完全就是2个人。规律的运动和不爱运动的人，他基本上就是2个物种那么身体好的人呢，是吧？身体好的人他简直就像跟开挂了一样的，别人一天比方说只能专注2-3个小时，然后脑袋就跟浆糊一样了，啥也干不了的，回家恨不得瘫在床上之后只有力气去刷手机了，其他的啥也干不了。而身体素质好的人呢，或者说精力好的人呢，对吧？一天可以高效的工作8个小时，轻轻松松的下班，回家之后呢，甚至还能够享受自己的生活，再就是可以干一干自己的副业，对吧？还能够照顾家，陪妻子孩子玩一玩。可能你会发现哈，这种生活就是1-2天你去做比较没有什么大的改变，但是3-5年之后，你想一想这2种人的改变，他的人生轨迹该拉开多大的一个差距。我见过真的太多那些忙得脚不沾地，或者说被生活压得喘不过气来的朋友，他们都没有一个爱运动的一个习惯不是不想运动，真的是没有时间，就是你没有那个时间，没有那个力气，就会让你陷入到那个越忙越虚，越虚越忙的一个死循环里面。这个人呢，也可能他忙，我感觉哈，一个人可以忙，但是他得富，他可以穷，但是他得闲，你总不能又忙又穷吧？你说这算个啥事儿呢？所以说，如果说你也是这种状态下的情况下，你真的应该好好的去想一想，你一年不管挣多少钱，挣几万也好，几十万，或者说上百万，你能得到真正的自由吗？你得不到真正的自由，你的
就是你的消费水平，你的物欲一定是水涨船高的，你需要的投入的工作时间只会越来越长，直到你的身体或者说你的精神某一个领域彻底崩溃为止。那最关键的就是你一旦停下，你的收入几乎就成了零了，这就是一个非常朴素的一个道理啊。你可以观察一下各位哈，你身边的这些朋友啊，35岁之前他可能想不明白这个道理，但是35岁之后的朋友一般他都能够觉醒，一个个都乖乖的去找一个闲职，然后利用这个闲置的空余的时间去找到一个属于自己做自媒体的一个适合的赛道。有一句话哈，我感觉说的特别的对，这句话是这样讲的哈，人每天除了这个吃了睡，睡了吃这条主线的任务之外，且别的都是支线。那么这个年头你想要干成大事赚到大钱其实是非常不容易的，各位应该都明白。那如果说你想让自己健康快乐的活着，其实并不难，只要你不攀比不较劲儿，找到自己喜欢愿意干的事儿，吃饱喝足，其实还是挺简单的，对吧？我到今年为止创业已经有6个年头了，从19年创业到现在，先不说咱干的怎么样，反正把自己的身体搞成了一团乱糟，浑身上下只有这个外皮囊是比较好的，比较精神的，对吧？内在的几乎都得靠药来维持。我几乎大大小小的哈也看到过很多公司的现状，以及公司现在做的怎么样。我送各位3条宝贵的建议啊，这3条建议呢，如果说 HR 看了之后可能会把我拉黑，所有的普通人一定要听好。第一个，你去选择一个行业的时候，你就看这个公司装修的环境，他如果说装修的越朴素，没有什么虚头巴脑的乱七八糟的玩意儿，没有问题。如果说你要是看到这个公司有一个什么零食台呀、泡面台呀、台球桌呀、休息室啊、豪华沙发呀，还特意强调包晚餐啊，你那2个腿长着就是为来跑的，相信我，基本上都是让你加班让你回不了家的一个重灾区。第二个，你看这个公司成员的一个结构，如果办公室它的就是中年人群占了一大半，尤其是那些大妈大姐阿姨，是不是人人带着保温杯自带午饭，那这个地方一般是加班不是很多。但如果说你一眼看去全是年轻人，当季的毕业生、大学生、实习生 OK， 你这2条腿长着也是为了快跑的，基本上都是卷心菜的一个基地，核心的卷心菜哈。第三，你就看这个公司的招聘流程，简单客气，沟通明确，安排一般这个公司都不错。如果说这个 HR 是晚上或者说周六周日下班时间周末去联系你的，别犹豫，你这2个腿长着也是用来快跑的。说明啥？说明他们公司全都在加班，正常的工作时间根本没有空联系你，你去了绝对跑不了你啊！好了，我不再说了哈，应该知道这3点的就可以脱离一大部分的牛马公司了哈。再说多了之后，这个 HR 可能就来举报我来骂我了哈。反正不管各位怎么样吧，选这个闲职不是为了让各位去逃避这个奋斗，而是这个年头有一种更聪明的活法，用暂时少赚钱换未来一个好身体，做多选择。一定要记住哈，我们人这个主线的任务从来都不是升职加薪，而是健康踏实快乐的活着所以说找到一个能让你喘气的工作，把省下来的时间和精力花在让自己变强变得更快乐的一个事情上，然后呢再去想办法做一个自媒体，不管从什么自媒体开始就是好的只有这样才是别人永远抢不走你的财富的一个开始千万不要把自己忙成了一身病，钱没赚到多少，最后还躺在这个破地方，对吧？不说了哈，朋友检查完回来了，散会。